没办法呼吸，死一半，但是没起来，睡着。真的不会不好意思哎。昨天还有人在趴在窗户说：“哎，余湘泉，加油哦，余湘泉。”然后完全自在。好，走啊，走吧，走啊。余哥起来了。去啊。哎，睡超好。昨天好睡吗？还蛮好睡的。慢慢的啦，慢慢睡一下，下去空调。睡觉，这样就太多。他在出事，不关你的事哦。他不会出事，他嘴巴里有洞。奇怪。